那样时候我真的很痛苦，就是我可能说的有点重，但是我可以活到今天，是真的是中国人这样的支持我，真的很感谢他们。各位好，这里是眼球中央电视台新闻频道，欢迎您走进本节的新闻直播间，我是主播视网膜。新闻首先持续带您关注中华民国在东京奥运的最新表现。截至8月6号傍晚6点为止，中华民国台北总队目前已经拿下了2金4银6铜，中华民国香港特别轮线队目前拿下了1金2银2铜。至于中华民国大陆轮线灾民代表队，哇，大家看看这个成绩真的是为中华民国争光。目前我国大陆灾民选手已经拿下34金24银17铜。生活在水深火热的沦陷区，果然体力是比较勇。俗话说，知耻近乎勇，所以小粉红的出征也连带为咱们国家的沦陷区选手添增了不少实力。至于中华民国蒙古分队，目前已经拿下了1面银牌和2面的铜牌，中华民国 ROC 分队则是拿下了16金23银22铜。综合以上中华民国四加一个分队的成绩，我国的奖牌数已经拿下53面金牌、54面银牌以及49面的铜牌。与目前居于世界第二的美国相比呢，这奖牌数差距是越来越大。那么相信在8月8号的闭幕式当天，全球14万万的中华儿女都会为中华民国今年的耀眼成绩流下眼泪，因为实在是太令人感动了。中华民国万岁！随着奥运赛事迈入尾声，代表我国出赛的中华健儿也纷纷归国。那么就在摄影师准备努力捕捉网球一哥卢彦勋的身影时，却有人不识相的挡在前面，幸好马上有人热心出面指挥画面的构图。小姐，你们可不可以快一点出来？你们要走快一点。他们不是赞助商，他们就是那个，因为我们这样子拍不到两兄弟，好不好？更前面了，再往前一点，麻烦麻烦，谢谢哦。谢谢你们，好，不好意思哦，看一些。在此奉劝不相关的人，以后都要跟各类的运动国手保持3公尺以上的距离。毕竟民众只想看到英雄的画面，辛苦的服务英雄的无名氏没有人在乎。除了卢彦勋回国引起了不少的骚动，在这一次奥运拿下1金1银的羽球代表队也在本月4号下午返抵国门。不过一下飞机，国手们就得先接受体育署的动作指导。草莓心喊的好不好？羽球队站站站哈！1、2、3。羽球队，站站站！欢迎回国，谢谢。两位帅哥，蓝开心。小队友加油！好，来左边。好，然后我们右前方的媒体，谢谢。来，我们比个赞，好吗？可以边走边跟现场的观众挥个手，谢谢大家的支持。再挥手，跟大家挥个手，谢谢大家的支持。体育署真的很贴心，无论是选手拍照摆 pose 挥手致谢，还是替自己加油打气，都随时随地对选手下指导棋，让选手能够呈现出最自然的一面。不过体育署指导的这些动作可不是随便比比，像是林洋配的组合爱心，就有网友发现其实是在致敬国民女神妈祖和两位神将千里眼、顺风耳。这样的动作能够凸显出戴资颖羽球天后的地位，还有林洋配合作无间、法力无边的默契，不愧是法喜充满的圣胚组合。除了体育署派人专程接机，孕育3位夺牌选手的台北市立大学，为了欢迎国手归国，也特地将前体委会主委戴霞玲版本的精美海报大图输出，营造出老戴挺小戴的温馨氛围。真是具有设计感的字体和排版，将我大中华民国的华国美学展露无遗。无限期支持老戴戴霞玲参加2024巴黎奥运的海报设计项目，一定能够夺下金牌。老戴加油！老戴用海报力挺羽球队的成员。台民党的立委蔡碧如则是在脸书上发文来鼓励国手们。文中指出，桌球有19岁的林昀儒选手与郑怡静选手得到铜牌，羽球则有林洋配与世界球后戴资颖得到1银1铜。都打破了记录，但是林洋配合戴资颖拿到的奖牌不是1金1银吗？哦，事实上呢，这是蔡碧如委员的意思，并不是1银1铜，而是1银1金铜。
也就是说呢，这面金牌是两人同心协力拿下来的，只不过打字打太快就变成一银一铜了。而在赛事表现方面，本月五号空手道选手文姿云顺利晋级，最后拿下了铜牌的成绩，同样让岛内的公众人物想要好好的称赞一下。像是时空力量的立委陈娇华就在小组赛结束时发文恭喜文姿云，说我国跆拳道选手文姿云第二战以5-1取得胜利，祝福台湾跆拳道选手可以顺利晋级。想必这陈娇华委员是看到文姿云选手很有武术天分，所以鼓励他可以斜杠往跆拳道领域发展的意思，绝对不是没有查证也没有看比赛就先发文。而且这个想法呢，也和专业的体育主播徐展元英雄所见略同，因为徐主播在脸书上分享文姿云比赛结果时，一开始也将他打成了跆拳道的选手。看来这个文姿云选手呢，可以多元发展的潜能大家是有目共睹。而想要给选手鼓励的还有民进党的立委郑运鹏。郑委员在看到文姿云最后拿下铜牌的比赛之后，也兴奋地发文说恭喜文姿云选手勇夺金牌。但是这个被网友指正之后呢，郑委员才表示这是有原因的。勇夺打进去之后，然后后面就会加金牌。老花眼现在眼镜拿掉跟有戴眼镜的时候没有注意到，对，然后边聊天边写，然后就把那个金牌选上去了。我选错词可以让大家多注意点，也不是什么坏事。原来打错是要提高注意度啊。郑委员真的是用心良苦，以此类推，像是刚刚提到的蔡碧如委员，或者是日前也蹭错的蹭蹭钱王玉敏等等，全都是为了帮选手提高曝光，真是用心良苦。而除了文姿云，同样也有人大力支持的还有福原爱。福原爱在本月六号接受媒体访问时表示，从今年初的离婚风暴导致事业大受打击之后，能够活到今天都要感谢这群人。那样时我真的很痛苦。对，但是就是中国人是真的是一直支持我，然后不管是怎么样的我都接受我。对，所以就是我可能说的有点重，但是我可以活到今天是真的是中国人这样的支持我，真的很感谢他们。没有错，毕竟一个公众人物在沦陷区的形象并不是由这个人本身的行为来判定，而是匪党说了算。因此呢，只要下跪的姿势正确，要好好的存活并不困难。接下来将镜头转回奥运的赛场上，在这一届的奥运女子铅球项目，由中华民国大陆沦陷区选手巩立姣夺下金牌。然而颁奖典礼的途中，拿下银牌的美国铅球选手桑德斯却无视奥会的规定，突然双手高举叉叉声援受到压迫的人，这让徜徉在义勇军进行曲中的小粉红非常不满，炮轰桑德斯的行为确实有毛病，什么狗屁玩意儿，就一个神经病，真的蛮讨厌的，非要到领奖台上这么表达吗？体育比赛你非得搞点其他东西。不过这也不是本届的奥运唯一一起在颁奖典礼上宣扬政治理念的案例，像是中华民国大陆沦陷区的两位粉红自由车选手在领取金牌时也别上了毛匪泽东的徽章为匪宣传，这该说什么好呢？确实有毛病，体育比赛你非得搞点其他东西，就是神经病，大概就是在骂这种人吧。然而这样的行为让国际奥会宣布介入调查，也让对岸匪卫央视担心受罚，只好赶紧修图，把照片中的徽章就这样子直接修掉了。这样的做法呢，再度得罪了张牙舞爪的小粉红们，他们纷纷在微博下面留言痛骂央视体育真的没妈，删微博关评论也不道歉，敌在内，别人还没说啥自己先跪了，哈哈哈哈哈！这个匪卫央视被自己一手养出来的小粉红出征，痛骂入华，想必赤匪怎么样也料不到会有这一天。本台也再次提醒小粉红们，务必抵制匪卫央视的所有节目，直到匪卫央视倒闭为止。出征完匪卫央视之后，小粉红又将矛头继续指向台湾自由地区的演艺人员，像是演员柯佳嬿就被发现曾经代言国家认证的分解茶。国家认证这四个字也让小粉红眼睛为之一亮，毕竟在什么食品都可以造假的沦陷区，从来就没有什么国家认证的概念，这让小粉红不禁怀疑这柯佳嬿所谓的国家到底是哪一国呢？况且这个茶是什么茶来着？分解茶，我的天呀，分解耶，一下分解一下国家的，也难怪小粉红会警铃大作，分解国家，这岂不是入华了吗？然而并不是所有提到国家概念的艺人都是台独分裂分子，因为前几天因为这个提到国手而被出征的小 S 就在闭关了几天之后打破沉默，他在微博上面发文表示，我不是台独，疫情期间请大家好好的保护自己和家人，祝健康平安。
这果然是误会一场啊！小 S 一向把大陆灾包当作自己人，更常常把以身为中国人为荣挂在嘴边，怎么可能会是台独分子呢？这样子不小心攻击到友军的出征，也让赤匪传声筒海峡之声发文谴责，说文中指出小 S 使用国手一词很正常，这跟台独没有必然的关系。沦陷区网友把一些稍微与自己不同的言论都扣上台独的帽子，只会让民进党见缝插针挑拨是非，对台独有利而对统一有害。这次对小 S 的出征是少数人的不理性，不代表官方的态度。就在匪党对这起事件定调之后，小粉红的态度也180度大转弯，转向攻击当初迅速和小 S 解除合作的有关品牌。其中一家当初迅速解约的品牌大人堂就被点名痛骂，带头污蔑 S 台独，官媒海峡之声都发声了，你能代表谁的想法？是不是对面台独赞助你把事情搞大给他们递刀子的？还有为了吃爱国盈利卖营销臭不要脸的狗比，狗比到底是什么意思呢？果然是绝对听从赤匪的小粉红小韭菜，赤匪要他们往哪里倒就能往哪里倒。奉劝这些小粉红以后出征之前可要做一点心理准备，因为下一秒你可能就会变成台独侧翼了。接着我们将焦点转向东京奥运的主办国日本，这次担任地主队的日本选手表现相当亮眼，其中帮助日本队夺下女子垒球金牌的后藤选手就受到了名古屋市长的召见，一起分享金牌的喜悦。金メダルを見せてほしいとリクエストし、後藤投手がこれに応じ、河村市長の首にかけると、市長は何を思ったか、わざわざ口元のマスクを外して金メダルをがぶり。大家千万不要误会啊，这市长绝对不是不尊重选手又没有防疫观念，他只是把这面金牌误会成像这种古早味点心巧克力金币，才会忍不住咬了一口。而且这一面纯金的奖牌在刻上市长的咬痕之后变得更加独一无二，相信一定会成为后藤选手的传家之宝。而同样也独一无二的还有神兽柚子的庇佑，为了庆祝眼球中央电视台突破100万订阅，本台特别发行装有神兽柚子圣毛的百万玉手，限量300组。由于神兽柚子的掉毛季节与时间有限，所以这个珍贵的神兽玉手呢并不容易采集，这是由团队从今年春天开始努力搜集神兽掉下来的圣毛之后，经过洗涤消毒才集结出300指的神兽柚子百万订阅玉手。而8月5号刚好也是神兽柚子的4岁生日，在这个地方特别恭喜柚子生日快乐，圣诞快乐。那么除此之外呢，8月5号也是眼球中央电视台诞生的日子，此时此刻我们已经与各位观众走入第6个年头，再次感谢全球观众的支持与锁定，让我们继续在这个戮力同心的团结路上彼此相依。好的，本节新闻内容就是这样，请所有观众看完之后立刻开启本台的 YouTube 频道小铃铛，更多新闻您还可以订阅央视的 YouTube 频道或者追踪央视 IG 账号，或者加入本台的 YouTube 会员一起来壮大官媒。那么漏订阅漏追踪的观众朋友，你最心爱的物品呢就会突然被路边的大叔咬一口。我们再会。